开始快。一技能跳过去，纵身一跃，直接技能被他制裁掉了。来，我们直接追过去，他要付出代价，他死定了。大招直接大招直接烂好，算了，用不到大招。突然2技能卡墙，很好笑哦。刚才被制裁掉，肯定是伤害不够啊。俗话说得好，钱不是万能，但没有钱万万不能。我们需要钱，来了，赚钱。好了，荷包厚一点点之后呢，我们直接走去下路啊。这个 Holy 蝎我真的忘记它是什么生物了，所以我们不要理它，因为对它害我的。这边伤害是铁定够的，直接换掉个大象。看来赵云的那个啊，我们先把这个杀掉，我们等一下再来聊天。好，这次终于用掉大招了，但是我没讲。收头，爽哦！感谢队友工具人。好啦，那这次我还蛮意外，就是竟然鸡爪是可以抓掉大象的橡皮哦，不然其实它是好像连步枪子弹都不一定打得穿吧。然后赵云那个敲下去，感觉是没什么伤害呀。史兰子有没有看到啊？这就是财富自由啊！我就是有钱，但是没有操作。这个借我一下啊，但是不会还哦。有借没还，再借不难，对不对？直接用偷的比较快。这边直接荡进去，他们2个死定了。我这次不好说，不一定是双杀啦。看来，零杀，来，有没有单杀？啊，没有，笑死！来荡过去，哎呀，技术性坠机哦，技术性网络当掉，技术性击杀。你看，满满的技术啊！这边赚完钱，看到洛克在霸凌这魔龙啊，我们要反霸凌，对不对？大招直接拉开，大招直接拉开。哦，先跑，啊，死定了！坚决不要反霸凌，我哭给你看哦。这么说你很勇嘛？刚才把我杀掉，我直接阿来把你绑住，虽然没什么默契，不过他肯定是死定了，对不对？死定了，好，阿来的头可以吧？他绑着他的 MVP， 阿来最秀了，太棒了，给你个掌声！来，荧光鸡爪丢墙壁，直接甩下去，看到一个夜叉，先不要理他，没关系，这个夜叉卖队友，重罪哦。好，大招拉开，他打不到我他打不到我，怎么那么好笑？又爆音了，算了，以后还是不要这样鬼叫好了。起飞，对，好，来准备拿双杀哦，大招先拿走。来，修一波！来，那大象死定了，直接给，好，直接给他跑了。嗨，大包跟你讲啦，你没有大招，什么事都做不了。你寒冰之才很勇吗？直接被秒掉。来，上面看那个夜叉能不能杀哦？来，直接2技能撞他，好，成功的被关掉了，超级不秀。来，这图人死定了，抓死他，碎啦！那个夜叉被跑了，就是本来要杀夜叉的结果杀到图人去了。喂，就是抱歉了，图伦。刚才我没杀到你，图伦应该恨死你啊！我现在先把你杀了，为图伦讨一个公道。所以图伦成功少了一个队友，来，好，来，先杀他。他没到，来蹲一下，看有没有，来走过来，快点走过来！哇，有2个人呢，先撤吧。可以吗？不行，好，卡掉了，剪接啦！怎么才剪接0点几秒的功夫，队友就直接给我死这么多啦？我这边感觉好像是会被包死，我先走。这边感觉，你还敢过来啊？你死定了！图人不要闹，图人不要闹啊！不追你，我觉得我会死，我先再撤吧。好，又要剪接了，要确定你们很逆风，你还敢出来啊？直接抓烂，抓烂。好，抓烂了。我发现我刚才那个 BGM 我只有录到一半，所以等一下 BGM 会直接没有，这边肯定是直接修烂的，对不对？来，00，来那个
有没有3连杀？看来是没有。好，就回家吧。这洛克有点惨啊，遇到我嘛，对不对？再死一个，下课！我就不推他。今天这部影片太久了啦，我直接跳转了，这个直接转掉比较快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你看，感觉我今天就一直有没有？来帮我算一下我了几次？这一次也算哦。OK， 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下一部影片是其实我也不知道了，好吧，再见了，转掉。